Hello， 大家好。最近孩子半夜老是咳嗽，邻居86岁奶奶给了个配方，喝了几天就好了，效果非常的实用。今天呢就分享给大家，请每个人的视频一起来看一下吧。首先我们准备半个白萝卜，用菜刀把它一分为二，再把它二分为四，把萝卜给它切成片。切好的白萝卜放到一旁，暂时备用。再准备些清洗干净的橘子皮，放到一旁，暂时备用。再准备一些姜片，放到一旁，暂时备用。灶台上做上一个砂锅，把我们的姜片、橘皮、白萝卜倒入到砂锅里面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开火，把它们在砂锅中先给它煮开。煮开以后，我们给它盖上砂锅盖，再转上小火。把它们在砂锅里面煮至30分钟，滚好以后不要着急给它打开锅盖，让它再焖至3分钟。焖制好以后，我们打开砂锅盖，把它倒入到一个大碗中，这样就做好了。白萝卜呢有润肺通气之效果，橘皮清热解毒，姜片又能驱寒，三者加在一起呢，对咱们的咳嗽非常的有作用，效果非常的好。每天睡前喝这么一碗，连续喝1周，您的咳嗽就没有了。这个方法非常的有效。今天呢，这个方法就分享给大家了。如果您喜欢，就收藏起来，在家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